大家好，我是小林。上一期视频呢是地对空导弹 1.0， 这次的视频是什么呢？这个时候已经有聪明的观众把地对空导弹 2.0 打在公屏上了。那确实，因为上一期视频一发出来反响就不太好，多说让队友开摩托车上跑道冲出去打飞机，实在是太费队友了，备受各界爱队友保护人士的强烈谴责。且地形要求太过苛刻，这种跑道在地图上本身也就没有几个，那我们就只能任敌人的动力滑翔机在我们上面为所欲为了吗？那肯定是不行的呀。我们知道汽油桶加手雷会让车飞得很高，那如果我们能让车飞在空中并且爆炸的话，那么是不是就能打到天上的飞机呢？这段我们可以简称为打。为了验证我的想法我立刻上了游戏，找了个四周都很开阔的野区跳，并快速搜寻到了汽油桶、手雷、C4 还有车辆，开始在车辆处分别放上汽油桶，在车屁后面把 C4 怼进去，再把手雷丢到它下面去。通过观察录像我们可以看到摩托车是斜着向前方飞了，而吉普车虽然飞得高，但是也会稍微偏移那么一丢丢，但是顶在墙上的就不会发生偏移，而是直接螺旋升天。我当时并不是刻意贴上去的，只是不经意间使出的姿势，会不会就是成功的秘诀呢？为了再次验证我的想法，进入游戏，找到车辆，使出我刚刚学会的姿势，直接把车怼在硬邦邦的墙上。果然吉普车不再朝后飞了，而且是笔直的向上飞，这就让我们能用车辆在很高的空中爆炸成为可能。这个时候就有长相帅气的观众朋友会问了，虽然听起来挺牛逼的，但是这有什么用啊？因为我们学到了这个新姿势，所以让我们把目光放回我们的主题打飞机上。通过我3天3夜不断的录制素材，最后总算在今天，我成功在 M 城上空发现了敌人的动力滑翔机，并且它完全是朝我这边飞过来的，这完全就是机会难得，机不可失立刻布置好导弹，汽油桶准备就绪， C4 粘贴完毕，手雷已经就位，发射。完美！那现在让我们来猜一下，这个敌人的动力滑翔机上的小伙子现在心态是否发生了那么一丢丢的变化？学会了的兄弟们把学废了打在公屏上。好啦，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就结束啦。看着爽的兄弟们，喜欢的话可以3连支持一下呀！想要你的3连嘛，拜托。